好，这里是大风吹风筝，现在为您介绍长蛇，很长，对不对？很好看哦，非常好玩哦。这是我们非常推荐的一款，很容易放飞的，而且也很容易组装。就身体的部分，然后2根杆子组起来，尾巴的部分就是很长啊，收的时候把它卷起来就可以了。很好看，如果你这是我们的长蛇风筝，好看吗？很好看哦，还会扭来扭去哦，风大的时候扭来扭去的，它非常的长哦，收的时候要慢慢的去卷它，很漂亮哦，也很好放。放起来栩栩如生的，超级可爱的，我好喜欢这一条长蛇。看它的尾巴，很长吧？吓人吧？这个在我们卖，这是我们的长蛇风筝，很好看，对不对？很长哦，现在在室内里面放，很长很长，尾巴非常的长。